根据气象团队他们专业预测哦，就是今天到明天，大概在台北市就是迎风面的山区雨势较大，但是在平地的地方哦，都还没有达到停班课的标准，所以我们就针对山区5所小学来停班停课。持续锁定上午9点新闻，还是要来关心的是降雨的一个情况了。目前雨势最集中哪一些地区？还有累积雨量的最新数据，都要请教慧贤。好，谢谢舒涵，观众朋友们，大家早安。那么今天大多数的观众朋友们都还是要上班上课，不知道大家刚刚上班路上有顺利吗？有安全吗？提醒您，今天雨势都还会继续的增加，所以外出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我们来看到，主要就是受到了东北季风今天继续的影响，加上说台风外围环流的关系，带来一些暖湿的水汽，所以我们知道在迎风面地区这一次出现了蛮明显的共伴效应，而且呢，它整个范围是还蛮宽广的。那么当然，今天慢慢的共伴效应会慢慢的减弱，不过东北季风会继续影响，加上说台湾南方其实是有一个低压带，所以在本周来讲呢，雨势都还会继续下。特别北部东半部提醒您要注意。我们也看到旁边这张图，就会发现说，整体的雨量其实慢慢的。今明2天，在昨天的时候会来到了是最大的等级，那么在明天后天之后，共伴效应慢慢的就会减弱了。不过雨势同样会继续下。我们也来看，刚刚这张图呢，就是提到说东北风跟共伴效应的影响。那么接下来今天主要降雨的热区，就是在基隆北海岸地区，还有在宜兰以及在大台北的山区，整体来说都会有豪雨以上的等级。我们也进一步看到，目前来讲，这些地方到底是下了多少的雨呢？从昨天累积到今天上午的8点左右，我们看到台北市林擎天岗有681.5毫米，代表的就是说这累积雨量其实都已经突破到近700毫米左右。那么在台北的南港、新北的汐止，还有石碇，这雨量也都有400到500毫米，而且雨还会继续增加。照这样的速度上来说呢，我们就知道了，在这几天来讲，破1000是非常的有可能。而目前呢，气象署继续的发布就是超大豪雨特报，针对大台北的山区，代表说24小时累积雨量会突破到500毫米，其他地方也都有大豪雨等级或是豪雨。今天外出记得伞绝对不能少。时间再交给舒涵。好，再来要请问慧先是这一波呢，像是台风等级的雨势会持续多久啊？还有中南部是否也会开始受到影响呢？要持续请教慧先。好，我们进一步再来看呢。我们刚刚提到说，在今天跟昨天其实是雨势最大、最明显的时间，但是这雨还没下完，尤其这雨还会延续到光复节的连假，所以未来1周提醒您要留意。我们看到这张图会发现哦，在今天刚刚提到是基隆北海岸地区、大台北跟宜兰有豪雨以上的等级，花莲也要留意。尤其今天整体来讲，整个雨区更往东扩，所以北花莲跟宜兰雨势会更加的显著。到了晚上之后呢，宜兰的雨继续下，北台湾的雨继续下。周3、周4这段期间，同样的在北部地区，在东北部也是首当其冲，中部以北、宜兰都是整个雨势比较明显的地方。特别我们看到未来1周整体的降雨图，在礼拜3的时候呢，宜兰还是会出现的豪雨以上的等级。另外新竹以北地区、宜兰跟花莲，还有在东部的山区，也要严防有大雨或是豪雨出现的可能。再来，我们看到光复节开始，也就是礼拜5到礼拜6、礼拜天这段期间，这个时候呢，东北季风跟低压带继续影响。虽然说雨势相比前几天已经趋缓了，不过整体降雨热区在北海岸地区、在宜兰、在北部、在花莲的山区，同样会有大雨发生的几率。另外中南部地区呢，则是在午后也有一些阵雨。而刚刚有提到哦，其实在花莲光复乡，大家担心说这一次会不会还有一些灾情或是雨势下得很大呢？那么花莲光复乡其实属于是花莲的中部地区偏南的地方。这一次来想，虽然说不是主要的降雨热区，主要还是在北花莲，所以我们知道在立乌溪这边就要多加的留意。接着再看到在礼拜6、礼拜天之后这段期间，同样的雨势更加的趋缓，不过在北台湾地区、在北部、东北部，还有在午后中南部也会有阵雨发生。未来1周整体来讲，其实都是雨神同行，特别在北台湾提醒您了，这整体的雨势还会继续下。时间再交给舒涵。哦，但是大家可能不是很想跟雨神同行哦，所以都在问说，到底有没有可能放假呢？如果这个雨再继续下去，有机会吗？那么放这个所谓豪雨假的标准又是什么呢？
好，我们知道哦，在过去我们听到的是台风假，不过这一次来讲没有台风警报，但是呢，同样豪雨的等级也要多加的注意。而我们来看这整体在昨天的时候发布，为什么会有这停班停课呢？其实各地区来说都有一些标准，像是军风要达到7级，阵风达到10级，这是在暴风半径近4小时内经过。而这一次来讲，虽然说没有这暴风半径，但是我们同样来看到这风力跟雨势上，在各地区各县市也要达到200到350毫米。我们要进一步看到的是，在最新一报24小时的累积雨量图。今天早上到明天早上8点钟，确实有些地方已经达到了停班停课的标准。哪里呢？我们来看，特别就是在台北的山区450毫米，另外看到在桃园的山区啊，还有像是在新竹的山区，以及在宜兰的山区，其实呢，这雨量都慢慢的有来出现。我们看到这张图就会发现过去这雨量的累积大概200到350毫米就会达标，所以目前我们看到在台北、宜兰、桃园跟新竹这4个县市，其实已经达到了放这个豪雨假的标准了，但是呢，当然都还要等待这地方政府进一步的说明。至于说总雨量的累积，我们刚刚提到，从今天开始一直统计到23号，那么整体在双北的山区会突破到1100毫米，宜兰的山区也会有1100毫米，所以这破千的雨量非常的有可能。另外在宜兰、在花莲地方，同样会有山区600毫米，还有在桃竹地方也要多加留意，山区也有800毫米可能。最后要提醒您的就是在风力方面，今天同样的风力越晚之后还会再更强，而且不排除各地区都会来到6到8级，甚至在局部地区，云林以北的沿海、桃园跟马祖有9到11级的强风。昨天我们看到在文化大学也出现了12级，还好今天是远距上课，所以影响就没这么的大。最后要提醒您的就是今天雨势继续下，还有在整个风浪方面都非常的强劲，所以外出提醒您注意安全。是较大规模郊区业豪雨事件的这个作业，那所以目前我们的定量降水预报和所有的资讯更新会是以3小时为单位进行，所以大家请持续上官网注意我们的定量降水预报，以获得最新的资讯哦。首先给大家看一下，在昨天，也就是20号到今天现在呢，也就是在早上9点50分左右的时候，整体的累积雨量分布情形。可以发现，最主要的降雨呢，其实通通都是集中在比较偏向是桃园以北到宜兰的这个区块。那在今天呢，其实早上的降雨呢，非常明显的是集中在基隆北海岸、大台北山区，甚至在宜兰比较偏山区的部分。那整体现在跟未来的降雨情形呢，从回波上面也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其实最主要的云系呢，通通都是还是在主要的迎风面，基隆北海岸还有宜兰地区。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情况分布呢？给大家说明一下现在的环境情形。那在昨天跟前天，其实我们强调，因为风神台风移动往西的缘故呢，所以台风的外围环流跟北方的这个冷空气有一些交互的作用在，所以造成整个北台湾甚至在东台湾这边有显著的降雨情形。不过现在风神台风已经逐渐的远离了，那为什么还会下这么大的雨呢？整个台风外围环流以外呢，大环境是一个低压带哦，所以带来的风向还是以比较偏东南风为主。当然，北方东北季风的冷空气还是持续的下来。那在台湾附近呢，比较偏向是在东方海域这边也有一个形成一个区域性的小小的低压环流。那整体的配置造成这个符合的地带还是在比较偏向是台湾东北侧的海面这边。那因为低压环流的关系，造成这个比较偏向是偏北风的部分比较明显，所以造成从昨天晚上到今天这段期间最显著的降雨，从北边这样子过来，东北风这样影响过来，是比较偏向是在大台北，甚至在基隆北海岸这样降雨情况是比较显著的哦。那在未来的状况呢，其实看起来呢，这种持续性的降雨呢，在今天还是会这样子发生哦。那看一下就是12小时的定量降水，可以看到说，其实最主要的降雨看起来没有什么变化，热区通通都还是集中在差不多的位置。那你今天白天的时候呢，刚刚提到，因为整体的大环境配置并没有变化，那所以今天降雨的热区以基隆北海岸，那在这新北的山区以及大台北比较偏东侧靠近山区的这个位置，是最主要降雨明显的地点。那现在气象署这里也有发一个这个豪雨的特报哦。那主要有达到大豪雨的区域呢，
包含双北、包含宜兰这个地方都是属于大豪雨的这个范围啊。那当然在大台北的山区这个地方，尤其是晴天刚降雨的状况十分的明显，我们现在已经有发布超大豪雨。那另外在豪雨的部分呢，在新竹、苗栗这个桃园、新竹一带的山区，我们也是有发布到豪雨特报。那至于在整个北台湾一路延伸在花莲地带呢，我们其实都还是有提醒大家可能会出现局部大雨的状况。那到今天晚上、明天清晨的时候呢，整体的风向来说呢，其实还是差不多的。那位于台湾东侧的这个低压呢，还是一样持续的带来比较偏向是北风跟东北风这样的形态。所以要注意哦，虽然随着这低压的逐渐往南移，跟整个福和带慢慢的往东往南这样子移动，整体的降雨看起来在北台湾部分，感觉比起白天晚上逐渐开始到明天的这段期间，北部的降雨似乎好像有稍微缓和一点，但其实看到是上面的图层还是一样，这个红红的、紫紫的部分都还是有，但主要就是在宜兰地区呢，可能在今天的这个晚间、明天清晨这段期间的降雨呢，还是有机会就是表现的比较明显一点，来到这种紫色这样子的状况啊。而到了明天后续的时间，明天的白天、明天晚上，大家可以发现，在宜兰、北花莲以及花莲的这块地方到南花莲这块区域呢，降雨有一些提升。那主体就是刚刚提到的那个低压移出了之后呢，整个环境风向带动起来呢，这个比较降水的符合地带呢，开始有一些移动，那造成就是有一些降雨区南移的状况。所以提醒大家，这个雨区的移动哦，还是一样，每一报都会有一些更新，但是在最近的这几天呢，一路可能影响到24号甚至25号这个缓和的状况才会比较明显呢。那特别在最大值就是今天跟明天的这段期间呢，通通要留意，最主要就是双北、宜兰，还有可能在北花莲的部分山区的降雨情况是相当的显著。那雨量的预测方面呢，刚刚我们最新的雨量预报也有出来，看一下24小时，未来24小时，也就是预报今天下午2点到明天下午2点整体的降雨状况。那可以发现，在未来往后推估可能会达到这种大豪雨的标准呢，还是有这个比较偏向是新北山区，还有这个大台北比较偏向是北部擎天岗这一块区域，还有北海那部分区域，这地方都还是有来到24小时这个接近200到400这样子的程度。当然，宜兰山区也是在热区之内哦。那整体包含这个像是新竹以北到宜兰这块区域，都还是属于这个豪雨特报比较容易会出现的范围。那如果是以这个我们来推估，就是接下来的总雨量预测的部分，可以发现就是来到就是最高的就是800到1000、1100这样子的数字呢，还是以大台北的山区、宜兰山区为最主要的地点，这部分的数值还是请大家特别的注意一下。那另外除了提到雨的部分，很多人会忽略风的表现哦。那因为现在其实是一个东北季风下来并且增强的状况，虽然大环境是一个我们刚刚提醒雨量是主要是这个风，就是东北季风跟低压带的互相作用，可是这个风力表现呢，这个一定要跟大家提一下。那目前陆上强风特报呢，以图面上面呈现了黄色的部分是6级的平均风，那阵风8级以上的区域，而且看到说主要在这个各地，甚至在比较偏向是高雄、屏东一带，都是有这样的数值。但是除了就是比较偏沿海空旷区以外呢，在台南以北，甚至到这个双北地区呢，有一些靠近内陆的地方，这个风力还是比较大一点，可能会出现这种8级这样子的阵风。其实风力普遍比平常大。那甚至在比较偏嘉义以北的区域，沿海区块呢，是有来到阵风11级的可能性在。那当然在离岛的部分呢，像是马祖、像是澎湖、像是绿岛、兰屿，通通也都是在这个橙色灯号，也就是平均风9级、阵风11级这样的风力。所以风力这个地方，请大家不要忽略。那包含的风以外呢，还有浪。那目前观测上面来说呢，北海岸这边其实已经有来到6米这样子的浪高，相当的高。那另外各地呢，其实有来到平均大部分普遍会有发生3米这样子的浪高，非常不适宜到海面还有沿海地区活动。那最高的浪的地方，当然还是以海峡中段这边，包含澎湖地区，包含整个中部以北的沿海。那未来呢，当这个后续刚刚提到啊，整体的这个小低压以及这后续这个福和区慢慢的移动往南移的情况之下呢，很可能在花东地区的沿海浪高风力也是会增强的，所以未来到这个22号、23号呢，都是不适宜在海面上面活动的。
那最后一个小提醒给大家哦，主要低压带跟东北季风影响呢，最主要是21号到22号，23号的时候呢，还是一样，就是会有一些在这个比较偏向是北部、东北部地区的这种降雨，当然雨是不可能马上停下来的，但是最主要的影响，我们现在提醒的就是21跟22。那真的雨要整个比较有缓和的感觉呢，可能还是要等到比较偏向是24甚至25之后。但是因为接下来的天气都是以东北季风为主，所以感受上面都是比较容易会降雨的。那在这2天要注意的是豪大雨的部分，北部、宜兰花莲都是属于可能会发生大雨，那甚至豪雨的地带。其中以新竹以北到宜兰这个地方呢，是比较可能出现豪雨的状况哦。那提醒就是21、22这段时间呢，北基、宜兰通通都是比较偏向是豪雨等级以上，会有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这种范围出现。其中宜兰的状况在22号比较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情形。强风刚刚提到各个沿海，也就是各地都有比较强的风力存在哦。那所以就是不要太侥幸，就到处都是风很大的意思。巨浪的表现呢，其实普遍3米，那尤其是在刚刚说的海峡中段、北部地区，通通都是不适宜海边活动。那以上就是这一节记者会的说明，请问在场的媒体朋友有没有什么其他的提问？大家好，我是谢耀洲，拜托请大家拿出手机，打开 YouTube， 搜寻国民大会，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检查一下哦。因为听说有些人按这个订阅之后还会跑掉，你检查一下，看订阅还在不在。如果你已经订阅没有关系，你周边的亲朋好友帮我们拉票，请他们也订阅，而且要帮我们多多分享，谢谢，拜托。